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3月18日，再过一会儿就是3月19日。其实现在已经到了3月19日了啊！这里多伦多已经是下半夜了，但是本人还是精力比较充沛啊，和大家谈谈几个小专题吧。刚刚看到的哈，一个是美国前总统川普啊，3月18号。通过社交媒体告诉别人呢，他下周二将被逮捕啊。这美国的这个政要有意思啊，前政要也不闲着。这个目前的这个两党斗得非常厉害，也就是共和党、民主党啊，说是并发出特别的呼吁，要求支持者进行抗议啊，要群众来救他。这是法广报道的哈，其实万维网啊，还有其他媒体都已经有报道了哈。美联社报道讲是，即使川普的律师和发言人说呢，没有来自检察院的沟通啊，检察官的沟通，川普仍发文称他预计将在周二3月21号被抓呀。这一个人还能预示哪一天被抓？这非常有趣。当地时间周六上午。川普在他佛罗里达州的海湖庄园发文啊，他在社交媒体上也发了一条全文为大写英文字母的声明，宣布他将下周二被抓，抗议夺回我们的国家呀。我们知道，川普要在24年大选当中准备和拜登竞选啊，这个那肯定拜登就是肯定的。民主党不希望他上来，是吧？因为如果他要判刑了的话，证明有罪，那将来他就不能参选了，哈、啊。即使不能达到这个目的，折腾折腾吧，也够他受的。反正是两党正在这斗。那么，由于这个这是个老的问题了哈、啊。就川普这样讲吧，就在他没正式宣布这个要参选之前呀、啊，仍然不断的官司缠身啊，原因很多呀。主要还是这个处于内斗的原因。这篇文章讲，据悉，川普的顾问和律师多日来一直预计，他将在纽约法院的案件中被起诉。这个为什么会起诉呢？就是以前大家都已经知道，有一个专门演那个成人电影的啊，一位这个影星吧，叫丹尼尔斯，长得很漂亮。大概据说是好多年以前啊，他们之间有一段私情啊，然后后来川普付了13万封口费，就是你不要出去讲啊，这个而且通过他的律师给这个演员支付的啊，就外界这么一个传说吧，这个并说川普的支持者应该参加下周在德克萨斯州为2024年大选举行的竞选集会。这是法国那篇文章讲的了哈，到现在为止，据说是川普的发言人说呢，是叫史蒂文说呢，还没收到通知。川普的律师内切莱斯说呢，这位前总统关于被捕事件的说法，是从周五的媒体报道中得到的啊，即纽约当地的和联邦检察官预计将在下周召开会议讨论。对这个川普起诉有关的安全和后勤问题，这个内切莱斯在一份声明中说呢，由于这是一起政治起诉，地方检察官办公室采取了向媒体泄露一切的做法，而不是像正常案件那样对川普的总统的律师沟通。啊，要按照正常程序应该和律师沟通。据《华盛顿邮报》报道，两位接近川普的消息人士说呢，他们不知道确切的时间，甚至不知道这位总统是否会被起诉。这两位消息人士讲，川普团队的顾问和律师最近几天警告他下周初可能被起诉，包括呢发生在周二的可能性啊。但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在帖子中单独提这一天呢？那么法广的这篇文章说呢。纽约地方的检察官布拉格的办公室没有立即回应评论。据一名知情人透露，美国特勤局官员周六上午被川普预测
在加州二被捕的帖子吓了一跳啊！在周五为准备川普可能在纽约被起诉而进行的讨论中，特勤局领导人预计，当川普的律师听到任何计划的起诉时，川普的律师团队会立即通知该部门，特勤局负责对这位前总统的安保工作。这美国的法律确实有意思啊，不像中共，中共你说谁敢对习近平起诉？也没有这个部门。是 他只能起诉别人，一句话给别人抓起来了啊！这就美国的这个政治体制决定的啊。后面这部分我给大家讲了吧啊，也就是，通过这件事你可以看出，美国这两党斗啊，虽然也斗的是你死我活的啊，但都在浮在台面上，每一步大家都看到，这就很好，不可能不斗。你想，一山不能容二虎，就这么一个位置，谁都想干，是吧？谁不想当总统？是吧？当总统以后多那个什么，多牛啊，对不对？当了就不想下来，不想下来，是吧？川普不承认上次大选的结果，但是拜登已经上任了，是吧？而且这个任期即将结束了，这个时间也快啊，一蹭眼就过去了。那么现在问题就来了，那川普想竞选，那么民主党肯定很警觉了哈。我只是看从媒体上看，因为我不是很了解美国的这个政治，两党政治啊，就是看热闹吧。这个我就觉得还是美国的这个政治制度好，因为这个政治第一透明，就你不用去猜。你像中国就不一样了，是吧？有些事儿就云里雾里、云山雾罩，你讲不明白。那这个分析师都看傻，有的时候啊，因为他这个信息封闭特别厉害。美国不一样，美国其实也有谎言和欺骗，但是吧。你总体上来讲，媒体比较开放啊，这个可以近距离的观察啊，这个而且还可以公开的辩论，还可以就是大家发表意见。你比如说，现在你普通的美国公民，你现在在美国的媒体上，你随便批评川普，也随便批评拜登，你不会因为这个被捕坐牢。说在中国不一样，你批习近平试试，是不是？而且中国的这个出现很奇怪的现象是什么呢？就最了解事情真相的官场上的人，或者生意场上的人，这些人恰恰是最不敢发声的。往往是像我们这样的，完了，并不是太了解的，是吧？半瓶子醋的外界的啊，特别是已经出来的免于恐惧的，在这个自由世界里边的人，反倒去讲的很多。但由于你这个距离比较远，是吧？你这是绝对是。可以这样讲，隔一个层次啊，有很多信息未必是准确的。你建立在不一定准确的这个信息基础上去评论，就很可能出差错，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哈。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海外这么多的读者愿意看时政评论呢？那就是正因为中共隐藏的多，是不是啊？秘密太多了啊，于是就给爆料一个空间了。有些人就爆假料啊，等等吧。这不去讲他哈，我是讲川普这一次这个是要被逮捕这个事儿，有这种可能性，涉及就是过去的一段旧情吧，一件事儿，一个传闻啊。那么刚才看到这个另一篇文章，也是万维网发表的啊，这个讲到了就是这个麦卡锡强硬的这个啊这个麦卡锡强硬的这个回应来了。麦卡锡现在是可以这样讲，对这个川普来讲非常重要哈，因为他这个是国会里的众议院的议长啊。说3月18号这个川普这个事传出之后呢，马上麦卡锡就做出回应了。美国国会山报报道，这个麦卡锡18号在推特上，这个是非常非常的着急啊哈。他说也很生气，他说又来了一个激进的地方检察官滥用权力。他让暴力罪犯逍遥法外啊，却对川普进行政治报复。你看，他毕竟虽然他共和党内部有矛盾，他们平常也打嘴仗，是吧？但是他在关键时刻站出来支持，这是同党的作用，是吧？你看有意思，说是麦卡锡讲啊，我将指示相关委员会立即调查，因为他的权力是很大的，是吧？美国这个国家是议会民主啊。说联邦资金是否被用于通过有政治动作的起诉来干涉选举，从而颠覆我们的民主啊？报道指出啊，其他一些共和党议员也加入了这个麦卡锡了。他说，啊，他说
这个站在川普一边，谴责对川普的调查是有政治动机的。说共和党众议员呢叫格林，在推特上讲，如果川普被起诉而没有做错任何事情，他将会在大选中获得更大的胜利啊！这马斯克也是这样讲的，刚才说我看了一个报道，很有意思哈。他支持川普，他还警告任何支持对川普的迫害的共和党人都将面临着这个后果啊！因为他要是，出了事儿以后，那你大选的时候说心里话，现在这个川普人气非常旺啊，是吧？两党斗最后还得有领军人物啊，他们都希望能。根据我观察，很多人希望川普能卷土重来啊。说共和党参议员林赛格雷格姆也说呢，他们编造了一些东西，他们从未这样对付其他人，因为他们讨厌害怕川普。据美国广播公司啊18号爆料啊，了解情况的5名高级官员透露，美国前总统川普可能最早在下周被抓了，被捕。他要被抓就要光棍，光棍也被抓了，名人被抓也不是什么了不得的大事啊。关键你被抓之后能证明无罪的就好了，是吧？一有罪关到监狱里就麻烦了，是吧？这篇文章讲说，当地的州，联邦的执法安全机构正在为这个做准备啊，因为他毕竟是前总统，怎么抓？这真是个事儿，要不戴手铐都要研究啊。说美国总统前总统川普18号在社交媒体上发文说，他预计将在下周二被捕，并呼吁抗议者人们来就是举行抗议，能够把救他。这个是挺有意思的。就美国这些事儿，这西平看了以后不知道什么感受，估计西平乐，这搞些什么名堂？就像当年毛泽东。见到那个谁基辛格，不都感到困惑吗？说为什么你们华盛顿邮报一个记者还能不搞下台，把尼克松搞下台啊？他想不通，给他抓了不就完事儿了吗？是不是啊？那政治体制不一样，是吧？谁没有中共国这个领导人的厉害，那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在美国不行啊，是同时他指责曼哈顿地区检察官办公室腐败，而且高度政治化，并称在没有任何犯罪证据的情况下，基于一个古老。而又完全被否定的童话故事，说称的和那女人故事是个童话故事。这位遥遥领先的共和党候选人以及美国前总统，啊，在下周二将被捕啊。他还写到呢，抗议把我们的国家夺回来，那意思他如果是被判刑的话，国家就失去了，这个也有点太忽悠了，是吧？他说，据 NBC 早些的报道啊，爆料的官员说呢，执法机构正在进行初步的安全评估啊，还要讨论。在曼哈顿刑事法庭及其附近的潜在的安全计划，预备川普因涉嫌向美国成年电影演员，也就是斯托米，支付封口费而受到指控，以及前往纽约面对指控的情况。也就这个人是个经常演那个成人电影，人这里都是开放了，在加拿大、美国，你随便看，你点个愿看就看。刚开始就挺新奇，看几段以后也就觉得。乏味了是吧？说中共国是什么，就什么都不让你看啊！这个他不让你看，他允许官员干，这个太实在是不公平，是不是？老百姓什么都不让做，是吧？说美国、加拿大好啊，说关于川普和丹尼尔斯之间的纠纷，这篇文章介绍很详细。他说美媒报道，丹尼尔斯此前是2006年说和川普有过一段婚外情。这个也许话，川普反正这么讲，这个也挺潇洒的，是吧？也这花边新闻也不少啊。关键那个美国总统一有花边新闻就可以传出来，那习近平一有的话也可以传出，但是他镇压是吧？抓是吧？那为什么那个澳大利亚那个江王这些朋友被揍了一顿？那不就因为他抱习近平四个私生子嘛？结果后来被身份不明人打到，现在这个案子都没破啊。就那件事啊，使我很震惊啊！我以前都不相信他讲这个东西啊，我觉得他这个完全是个小说，这个听来这些马路新闻，我不怎么重视啊，看得很少。就从他挨打以后，我一看，肯定是真的，要不怎么可能这西平及其兄弟能下这么大的功夫？那就证明他这东西超真啊，是吧？太生气了，他才能搞这套名堂。实际上，对这些言论呢，不要过于当回事儿。你根本用不着，如果是虚假的，虚假就讲呗，是吧？也无所谓，这个言者无罪嘛，是吧？听者有心，是吧？听的人可以，去鉴别到底是不是真的还是假的，是吧？
所以这个习近平，我觉得哈，这个手下这些马屁精啊，实在是过分的。你想抓了多少这个因为批评习近平的啊？这个习近平还是文字狱受害者，不应该这样啊，应该宽容，因为这个知名度太高了，而且大权在握，太重要了，自然而然人就愿意议论嘛，这也很正常嘛，是吧？政治人物没有个人隐私啊，过分也不要紧，在美国和加拿大呀，这个政治制度完全不一样。你看这篇文章讲哈。说是这个，川普否认呢、啊、和这个就是这个女的有染的，说是表示他从未介意当时担任私人律师的科向丹尼尔斯支付份工费，啊，但是我看到美国的媒体报道说这个丹尼尔斯好像还准备作证，那就麻烦了哈、啊。当然这是一个。这个有争议的事儿，我不去讲它。我是讲的政治制度，就美国这个制度好，你不管什么事儿，热热闹闹的，大家都能看明白，是吧？不用雾里看花，这本身就说明什么？资本主义制度就是美国的政治制度啊，比中国好得多啊！你中国那些恶心事儿多着，你郭文贵出来爆料，为什么郭文贵得罪那么多人？不就抱着王岐山？这个中共上层的腐败爆出来，惊天动地啊，是不是啊？同样还有意思，郭文贵也被抓了。郭文贵这个是班农，是他的这个，可以这样讲，这个同党，他俩一起成立新中国联邦，是吧？那班农恰恰又是川普的这个，一个顾问了，是吧？一个总策划师，当年。当然，后来他们之间也有一些纠纷呢、啊。最后你看，班农也是出事，也是被抓了，还在进来抓的时候还在郭文贵的游艇上。然后呢，这个事儿被这个川普啊，这个离任前呢、啊、给他赦免了啊。所以这些案子都连在一起呀、啊。所以这个郭文贵这个案子非常复杂啊。这个我这看了以后觉得这个事儿也是看傻呀，就是说有待观察下一步。到底是什么结局啊？总之吧，咱们还是相信法律是公平的啊，也就美国这法律司法是独立的，有罪还是没有罪，有罪还是没罪，包括川普抓不抓，说抓了又判不判，拜登这个和这有什么关系是吧？共和党和民主党怎么个纠纷？当然通过法律来看啊，这恰恰是和中国不一样的啊，本人看完以后觉得很热闹。这是一条消息啊，我们再来看另一条消息啊，也是新闻人物啊，说有些人，世界上只有两种人，人们最关注，一个是有权的，就是川普、彭这个拜登啊，有钱的啊，给大家讲个有钱的，这也是海外万维网刚刚发表的哈、啊，这个给大家看看，这位有钱的人是谁，是吧？你看长得漂漂亮亮的哈、啊，手里拿着产品正在推销，直播推销。张兰呐、啊，俏江南的大老板啊，大家都知道俏江南那了不得是吧？人人都知道，知名度非常高啊。竟然突然间爆出猛料，欠债1.4亿美金呐、啊，那不成穷光蛋了吗？麻烦了是吧？说是还能撑多久？这是海外《新民周刊》报，来自官媒啊。他曾坦言说，走到今日实属无意。全凭借心中一口气啊！65岁的俏江南创办人张兰最近不顺了啊，先是她的这个麻六记酸辣粉被中国食品安全报啊315特别报道直接点名批评了啊，这里讲到了说一天以后，国内媒体又曝光了3月3号他在美国联邦地方法院公布的判决书。你看，美国也介入这个事儿，他这个声音做大了以后，移民到海外了啊。显示张兰与欧洲私募股权公司有个公司啊，简称叫 CVC，产生纠纷了，仍在继续。张兰欠了多少钱呢？对方1.42亿美元计息利息啊！这下朋友们终于恍然大悟，原来他花甲之年还在这个网上推销这个直播间里推销这个麻六记，是因为手里囊中羞涩了，就像那个赵本山讲的啊。擦钱不是不擦钱，是擦钱了，是吧？麻六记酸辣粉上了315啊！我对这个产品是一窍不通，不懂哈。我只是看到这个消息哈，然后这里又讲呢，这个产品的特点呐，这个产品是虚假的等等，这个我不好判断哈。我只是给大家讲这件事儿，说是还有一个章节专门讲什么呢？海外家族信托。这个事儿简单的讲，就是那些有钱人呢，就藏钱呗，想逃税也怕人盯着，就
搞这么一个哈，这个反正也是这个属于一个这么讲吧，很多的这个亿万富豪都这样做哈，为了避税呀、等等哈，说他境外家族信托被击穿啊，这个根据21世纪经济报道，3月15号、3月3号，美国联邦地方法院公布了2020年10月份的哈。叫甜蜜牲口有限公司与张兰的民事诉讼裁决书，啊，张兰判决张兰及其公司名下所在的纽约西某某某街某某号啊某某某公寓，出售啊所得的所有等等等等啊这些财务纠纷吧，说为了收购俏江南成立，判决书还透露张兰在2019年。与这个 CVC 的诉讼当中败诉了，欠了对方1.42亿美金及利息啊！啊，你看，就是张兰和她的恩怨要从俏江南上市失败，CVC 血洗俏江南开始讲起啊。他说，张兰在2000年创办了俏江南的品牌餐厅啊，为了实现上市梦，2008年俏江南呢。这个接受了鼎晖创投投资2亿元人民币，也直到2011年，说俏江南才冲刺 A 股，但未成功。之后转战香港上市，仍未果。由于俏江南当初和鼎晖签订了对赌协议了，鼎晖这时候要求，张兰呢高价回购股份，张兰没钱履约，直到这个 CVC 出现。2014年呢，就这个公司 CVC 以3亿美金收购了俏江南。82.7%的股份，此时啊，张兰持股变为13.8%，员工持股3.5%。说由于这个公司呢收购俏江南资金是借来的，迫于就是银团贷款的压力，他也是借的钱。2015年，CVC 将俏江南股权全部转让给香港宝华有限公司，张兰也跟随失去了自己的俏江南少数股权呢，就原本是他的企业，最后俏来俏去没了啊。2015年7月，CVC 委派代表和张兰不再担任俏江南董事会成员了，张兰彻底失去对俏江南的控制了，他与资本的矛盾彻底大爆发。8年后的今天，还是一地鸡毛啊。他就讲这些事情哈，那么大家都已经知道了，他是新闻人物，他的小孩叫汪小菲呀，年轻人们可愿意谈论。你看这一家人哈，这个这些股权变来变去的，他们的生意纠纷呢，网上是舆论滔滔啊，我不去多讲了，我只想讲一件什么事儿呢？就是这个人呐，这个不要贪婪啊，你做生意适可而止。你比如说吧，他俏江南做这个是餐饮，对吧？那你做到一定程度，记号就收了。要叫我看，你有个1、2千万就行了呗，然后就过着就比较安逸的生活，是吧？野心不要太大啊，这个压力不要太大，好好的享受生活。因为你只有做金钱的主人才有意义啊，人生命都是有限的啊，你无限制的这个追求财富。你说什么是时头？他为什么会有今天？这是我要讲的，不是这篇文章介绍的。我认为啊，就是什么呢？知足者常乐呀。你一定要控制自己这个欲望啊。你说你钱能赚完吗？就算你赚完了，像马云这样，那你人生还是有限的，对吧？生命是有限的，你就传给孩子，孩子也不一定是就能给你这个做点事儿，是吧？有的挥一挥，很快就一空。另外呢，特别是中国。政治体制决定的，朝不保夕呀，不定什么时候天外飞来横祸。你看咱们生活当中遇的这些人，媒体看的那一个一个肖建华、吴晓辉，那钱多的不比肖江南多多少，多的太多了。他想到还有这么一天吗？对不对？那个同样的都是一样，看从暮气中到光辉，你说这个东西，财富能在谁的身边停留多久啊，都不可预测哈。这里关键就是一个问题，就我个人可能是属于胸无大志啊。你必须明白一个道理啊，金钱不能带来幸福啊，金钱只能带来方便。就你有了钱，想上哪里上哪里啊，不像我老家想上哪旅游不行啊，你口袋里就不行是吧？你人家可以随便走啊，利益就这么一条，但实际上其他意义真是不大呀。财富越多，带来的烦恼越多啊，带来的灾难越多。这很多人盯着你呀。
是不是啊？你看那些女老板，往往是成功都单身，为什么？你说别人一对你灿烂的一笑一爱一关照，你心想，你不是爱我，你是爱我的钱，你是想骗我钱，所以很多都是单身，是吧？说，就是剩了钱啥也没有，好多这样的还不幸福，这没办法，因为你这个身价太高了，迷失了方向，人生的方向哈。你真不如那些人家那些上班的是吧？夫妻俩，夹个饭盒，每天可高兴，两个人一起坐那个大巴，摇摇晃晃的，两个人，情投意合呀，是吧？一块上班，一块过来下班，那不过也挺好，是不是啊？所以这个《俏江南》这个张兰呐，有今天，我认为主要是没有很好的把握自己。她要经常看看我老家的视频，听听我讲的人生的哲理，多少能有点启发吧，我倒不是说我比他们高明，是因为我有的是闲工夫，而且我栽了那么多跟头啊，我从人生悟出来了。我再讲一遍，什么呢？金钱不能带来幸福，只能带来方便啊。有的时候搞不好会带来无穷的烦恼和麻烦啊。要好好的这个享受生活啊，到了一定程度啊，赚一点，就好好的这个当上金钱的主人啊。不要变成金钱的这个奴隶啊！这是一条消息。那么再给大家还有点时间，给大家再讲一讲今天看到的关于李强的报道啊。海外万文网一篇文章强调什么呢？对谁都不放心，习拆解国务院，李强彻底尴尬了。我们还来讲什么内容啊？他说，就是曾经沸沸扬扬的机构改革，仅仅在两会上亮了一部分，两会以后公布了更多内容。今年两会上，习近平的亲信李强成了新总理了，外界普遍认为啊，国务院将变成大号的中共中央办公厅，李强成为傀儡。然而两会不久，习近平干脆啊就拆解了这个，并直接接管了国务院的关键部门。有分析指出，即使李强知道自己的官是怎么来的，第一时间喊出国务院首先是政治机关的口号，但如今李强只能算是半个傀儡。相比两会上是一票不赞成带来的些许尴尬，现在李强彻底尴尬了，外界大概也不再讨论他是否能有所作为了啊。他就讲这件事情，我要讲的什么呢？因为这些内容网上都讲了很多，我不重复了，我谈谈我的观点啊。你现在已经看得很清晰啊，习近平把所有的权力牢牢地放在自己手里。他这个人就是这个特别的这个霸道啊，特别操心。要叫我看，能力并不强，但是什么都想管，什么还管不好，别人管还不放心。他这个国务院这么倒来倒去，变来变去，人们终于看明白了，他给李强的权力就已经很小了，所有的事都是什么，他像一个什么大班长，都是他，什么事都他定，然后他分一块给某一个人，就自己信任。信任的人，他仍然不信任，还得有人盯着他。你比李强旁边还有常务副总理丁薛祥盯着他，还有过去当过副总理、唯一当过副总理有点经验的何立峰盯着。这表明习近平从心里也未必对李强完全放心啊。他只是什么呢？就分一块给别人，然后别人向我汇报。你看这一次现在都媒体都就公开讲了，全国人大、全国政协、国务院都得向习近平述职啊。你就想想，像对李强、对丁薛祥，这他信任的人已经是很好的了，也可他们有的时候还能沟通沟通。你像李强、李克强，如果留任的话，和汪洋留任的话，你怎么沟通？所以为什么现在都退了汪洋啊、胡春华呀、这个李克强啊？内幕咱们不知道哈，很可能人家也不愿意干了，也不好干，你怎么干？留了以后，你不整天就是像小三儿是吧？受训是吧？而恰恰，如果是习近平能力强也好，能做得好是吧？也能目光如炬也行，点石成金也行，他也不行，他干什么事什么事砸，凡是听他的，没有不敢砸。你看"一带一路"搞到今天是吧？他还在搞，雄安新区他还干烂尾，他在搞。北京证交所，你看现在也没有声音了，他从来不认错。脱贫攻坚目标挺好，也没实现，对不对？人类命运共同体变成病毒共同体，你说哪一条他干成了？但是他恰恰什么特别的
专权，你看外交现在又开始搞了，直接倒向俄罗斯。俄罗斯都已经，普京已经被宣布是战犯了。你想，是联合国这个海牙国际法庭，你想，已经给他定罪了，现在马上要抓他。当然了，他不承认，抓不着，是吧？那另外一回事，就从这个道义名声上已经很臭了。你看他马上要去见他，他就是这种的特立独行、独存偏见，是不是啊？你说别人怎么谁都没有招啊？他就我看他就这么穷嘚瑟，一直在做，到最后征求战争来，完在战争当中把人干败了，他能打了头。所以他这小兄弟们这样讲，不管怎么变来变去，将来都是什么？都是陪葬的角色，真的，将来下场结局不会太好。本人认为啊，所以现在这个国务院已经是，这哪叫个国务院？这是完全成了这个习近平的一个，习近平给你一个小板凳，让你坐着办事儿，是吧？办完向我汇报，好，办好了成绩属于我的，办不好问题你要追究你啊。说这已经非常不正常了啊！就党天下变成家天下，家天下又变成习天下了，就他一个人说了算啊！他唯一相信的、跟那个惹不起就是彭丽媛了，彭丽媛他不敢得罪，其他人通通他像孙子一样对待啊！所以这个国务院现在是这个搞了很多牌子啊，你看这里组建了中央港澳办公室，还有什么金融办公室等等啊，总之吧。就是这些人都没有权利的啊，完全就是一个办事机构，而且是办小事机构啊。这表明啊，这个整个中国共产党啊，现在走到今天，确实也应该歇菜了。其实是一件好事啊，加速这个工党的这个灭亡啊。因为现在你看这篇文章都讲啊，当国家大事再度被当成令人啼笑皆非的儿戏啊，领导人为了揽权又一次不知深浅的自乱战。阵脚啊，等待中共的恐怕是最后的深渊呐。所以，本人认为这后边写的是非常的到位啊。好，谢谢，明天见。